黄拒绝毒，拒绝黄毒。拒绝黄嘟嘟，筷子要扎个刺儿。给大家吃个外卖吧，给大家吃个外卖吧。这外卖汤咋了？操他大爷！这他妈！先吃，先吃。看腿瘦好多，会不会说话呢？我们健身都是要腿粗一点。你会不会说话？哪有夸别人健身然后腿细了？我的福所有付出都付之东流了吗？哎呦，第一次来直播间，那就不要学人家说话啊，说话是一个学问，是门艺术，不要乱说话好吗？吴主任标准身材，不用怕胖。左手那个是什么？这个皮蛋豆腐，但是它是那种整块的豆腐。
就我们东北的做法。他没给我勺子。谢谢你的礼物。是吗？还会有第三部吗？不会有了。我这边统一回复一下啊，不会有了，可能会出一个其他的系列，或者说其他的那个节目啊。大家互相转告一下啊。原声带出了吗？原声带现在是发不了货啊，深圳疫情，快递进不了家里啊。会出单曲吗？我很喜欢那首歌，那首歌是收费的。啊，那个是实体专辑收费的，啊，不会有免费的版本出来，因为大家都是收费，就是有很多，我卖了700多张了吧，我好像是700多张还是300多张，我忘了，我已经卖了300多张专辑了，就意味着300多个人为了那首歌已经付费了，我不可能为了你们这些就是。就是想听的，然后我突然取消收费制，那人家钱白花了，能明白吗？什么馅饺子，酸菜猪肉馅儿。看看店长，你看什么店长啊？你看店长，看店长又不在我家，你老看什么店长呢？在我裤兜里啊，我给你掏出来让你看一看。你看什么店长呢？你这一直在那块刷看店长，店长又。不是我家的，又不是我的一个物品，你看什么呀？你刷什么屏呢？店长他是个人。一直在那话说看看店长，你要说看看这个橘子，看看这个饮料，你都可以看。店长，我怎么让你看呢？这跟入籍太深没关系，这是脑子好像有个毛病。那玩意儿店长是个人，酒吧营业，你现在就可以去，啊。这玛雅专辑现在发不了货，我再说一遍，发不了货，你们先别买，先不要买，先不要问，等能发货了，我自然会开一个直播，统一给大家卖。Do you understand？
又新进的粉，有的不是新进的粉，他没时间看直播。哦，幸亏我刚才遛狗了，下雨了，下雨我今天不用上班了。正好我今天不想去店里，我联合了一周了。最近没上新剧啊。谁想上班？我也不想上班。你知道谁？谁也不想上班，我更不想上班。嗯，尤其是在下雨啊，每天都是这个点吃饭，基本上我临上班之前我才吃饭。土豆上什么班？那个在夜场工作。龙二不和我一起吃吗？龙二是龙二，我是我，我跟龙二没住在一起，他在北京，我在深圳。Do you understand？ 你们问的问题呀，只要稍微咱们动脑思考一下，都不会问出来。看哟。感觉我脾气有点暴躁，你现在取关还来得及，别净鸡巴事儿，看直播就看，我就这样，我就是这样天马行空的磁场，你管不着，你少管我。看见你就叫你滚去学习，你现在赶紧取关我，赶紧滚去学习，好吗？你能考多少分啊？你看什么直播呀？滚去学习。赚钱去找我，你别来找我。有点斜视，我还有点近视呢，我还散光，嗯，老了还会得那个青光眼白内障。
他妈，你好好一个中国人，你起个英那个日本名，你好像有点脑残。涂口红了吗？没有，这滤镜。滤镜啊，滤镜。素质极高。就怎样？就这样。他妈就看不惯你们这种那个点评人这个点评人那个的。我相同的方式点评回去，你就觉得我素质极高？你在说我斜视是一个事实，我说你脑残也是个事实啊。他妈的玩不起，你别在这评论区里那个在那块点评，这么玻璃心呢？键盘侠，你也得有良好的心理素质，好吗？扛击打能力。中国人啊，起个日本名，你说你他们不是小黑粉，他们就是嘴贱，嘴贱。然后我怼回去以后吧，他们自己心里还受不了。相同的方式用在我身上，然后用在他们自己身上，完了，不行了 ，BBQ 了。然后还怪别人说那个啊，你怎么怼我？你自己说话就是他妈的就欠怼。Do you understand?我没跟你爸妈打电话说你是同性恋吧？你嘴那么贱干什么？自己过好自己日子得了。我最烦这看个直播，他妈在这点评这个点评那个，你是个啥？完了，那个滚去学习，你赶紧给我滚去学习，可以吗？不要在这块凸显你，好吗？不用你安慰。可以吗？你第一次看我直播，你不知道我直播风格，把嘴闭上就可以了。你个小屁孩，你看不懂，你看不懂直播的风格，你少在那块评论，可以吗？用不着你操心，没有你安慰我，我就不直播了。又憔悴了没有？喝酒喝的。英语说的很好，软硬不吃的，不是软硬不吃，那个叫什么？证明题。你们这些刚来看我直播的，你们不了解我的性格和脾气，很多人看过我直播的就知道怎么回事儿。所以呢，我就建议你们这些就是刚来的朋友，不要着急去定义别人，不要因为就是别人直播了一会儿，你就觉得说这个人，哎，情绪比较古怪怎么样？你先看。看完了以后你才知道这个人是好是坏，我不是在教你做事儿啊，但是不是说所有人就是你们看到的就是那样，你们得花时间去接触。而且我特别讨厌那些废话，
就比如说你怎么这么晚吃饭呢？那我这么晚，我今天第一顿饭我不能吃吗？我就很想问一下，就是这么晚吃饭是个很难理解的事儿吗？我就讨厌这种话，啊。你怎么这么晚吃橘子？该你屁事了。没有，那个陈佩明是我生活当中的朋友。对，有的人就问你怎么这么晚不睡觉啊？他妈的，这个问题我怎么回答？你怎么这么晚不睡觉？这我该怎么回答？谁能告诉我这个问题该怎么回答？抠皮来了，抠皮也是我好朋友，是我生活当中抠皮，是不是？嗯，就直播是一个很无聊的事儿，啊，直播是一个很无聊的事儿，天天面对相同的问题，嗯，就相当于驾校老师为什么都脾气那么暴躁，因为他是教开车的，他每天他教的基本上都一样。结果他教了一茬又一茬，然后就有一些学员，他因为同一件事，然后他就觉得怎么这么笨，其实一样的道理。虽然说司机他做的不好，但这是没办法。那对于他来讲的话，这是一个很正常的事情，啊、嗯，但是他也受不了。就像我一样，我觉得聊天啊是一个艺术。你就比如说刚才那个傻子，就是起那个日本名的那个，我也不认识他。你知道现实当中我要认识他的话，或者说咱们互相认识的话，你可以说，哎，白雪屠夫，你今天变丑了哦，这是个正常话吧？我不认识他，他上来说，哎，你有点斜视，那我就得回怼啊，我说你好像有点脑残，这很正常啊，这是礼尚往来啊。我要回说了，他说啊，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啊？我就说一下那个，你有点斜视，你干嘛说我脑残？他妈的，你说我斜视，我不能说你脑残，他妈哪有道理呀？咱们就是讲道理，好不好？装什么东西啊？你一个观众你就牛逼哄哄了吗你？我直播我就是。在这播我自己，你上来他妈点评我，我为什么不能点评你？我甚至问候你全家。啊，你的 grandmother 和 grandpa， 对不对？咱们都去拜访一下。哎 ，grandma 你好，你的孙子 is a gay， 啊 ，is zero 啊 ，zero 啊，纯 zero， 对不对？他妈的，欺负谁啊？你爱走不走，他妈讲道理你也听不懂，你去找一个能惹得起的主播，你骂人人家，你骂人人家说谢谢你骂我，谢谢他妈的，你就是你我说实在的，你就是现实当中啥也不是，然后在那个网络上寻找这个别人就是认同感或者说就是尊重感，那你就别着急就是看直播了，因为现在好多主播你都牛逼哄哄，我告诉你，都牛逼哄哄的，
现在哪个直播的不比看直播的有钱呢？刘德华都没你这么高调。你是七零后吧？你好歹说个华晨宇啊，你说刘德华干什么？虽然说我的声音很像刘德华，但是我们零零后都看华晨宇啊，刘昊然呢、啊、马伯骞呢、啊、对不对？都看这些，你给我整个刘德华。刘德华是出了名的文质彬彬，好吧，啥也不是，还是给我整。你肯定是七零后，你的名字可能叫建国，嗯，或者说就是民国，啊、嗯，你肯定是叫这些名字。我是零零后，对啊，我是零零后。吃饱了。就有人就问我说你心情不好的时候怎么排解压力？直播，因为总有人撞枪口上，我正好无处发泄。嗯，吵架没输过吧？我现实当中不吵架啊，我现实当中一点都不吵架，能动手就尽量别吵吵好吗？这没办法，再说了，我这不是吵架，我就在跟你们讲道理。但有的人呢，他不听我的道理啊，他觉得我是歪道理，但是我说的道理就很多人就觉得 OK， 但就你觉得不 OK， 因为咱俩是对立面，能懂吗？你觉得我有问题，那是因为你欠我说了你的问题，然后你觉得我在找你茬。不是你来我直播间，我怎么会说到你？我怎么不说别人？我怎么不说刘昊然？我怎么不说那个吴莫愁，对不对？滚去学习，你赶紧滚出学习，你不要在我直播间里好吗？你自己起的名字让我们叫你滚去学习，你在这块嘚瑟什么呀？可以讲故事吗？我最近没什么感情经历啊，孩子们。嗯，学了一天，看一会儿你的直播，那你就消停看，你把嘴闭上。我特别讨厌就是总在那块刷屏，然后表达自己的观点的。要不你自己开个直播，我们去看你，可以吗？就安静的看就可以了，不要刷屏，可以吗？还有，我再提醒一下各位啊，再提醒一下各位，特别是未成年的小朋友，不要给我刷礼物啊，不要给我刷礼物。未成年的小朋友不要给我刷礼物，成年人你也就是应该看一下自己余额宝里边，不是余额宝，余额里边有多少钱，千万别过度消费，好吗？不要未成年人给我刷礼物。昨天我总共挣了30块钱，有25块钱是未成年人刷的，然后平台直接给退回去了。你知道那种就鸭子飞了就那种感觉多损呢、啊、咱们说多损呢、啊、不要刷礼物啊。平台这么严，本来你们未成年人，你们刷的无非就是你要不就是你亲爹的钱，要不就是刷你干爹的钱，咱们就好好的生活就好了啊，不缺那点钱啊，白里徒步不缺那点钱，我这顿外卖还70.8块呢，对不对？非常有钱
啊，不用担心我吃不上饭，如果吃不上的话我去你家好吗？没必要啊，没必要，不缺这点钱。感情不顺吧，感情不顺，芝麻给你了动力。我的芝麻号称就是看完就会分手的，你怎么还能就是还能找到动力呢？是在我这里看大家都不顺啊，就是我这个剧看完了，就是哎，本来自己分手挺难受了，后来看到主人公比自己还惨，顺了。还有一个比我还惨，这么多年一个都没成啊。懂了懂了，对。可能看第二部，跟我在一起那一段。相爱的人会再相遇，有可能吧，但我觉得我没遇到过。滚去学习，你能不能滚去学习，我也没有对象跟你没关系，你赶紧去学习好吗？不要在那块逼逼赖赖了，去学习好吗？我不想跟你聊天，感觉自己谈少了，啊，那你还年轻，喜欢第二部，第二部就纯粉，五年，对，现实的人。现实生活当中都知道我的剧，它其实第二部戏它其实是一个虚构的一些东西啊，你们能明白吗？就是第一部是非常现实的，第二部是虚构的，你们看了你们就知道了。就虚构，就他为什么说那个第二部也有一部分现实呢？就是告白那段呢，其实是我第三任的一个现实的一个经历，就是告白那段我跟第三任说过，所以它有这么一部分是真实的。但是其实第二部整个的一个剧情的走向全是虚构的，啊，能明白吗？周教练是那个我现实当中那个认识那个教练是不是？啊，成都的不是啊。第一部完全是真实的吗？80%-90%，是的。那你怎么现在在成都啊？人们都向往美好，是，我觉得第一部太苦了，第一部太苦了，第二部给你们填一填，但明显第二部没有第一部的那个。就是观众基础多，那第二部就是，啊，你老家成都啊，呀呀呀，一晚上就看完了，就是一晚上看完还有点累啊，你在深圳，好的，知道了。80%-90%可以，什么80%-90%可以？你们就是，我告诉你，就是观众们啊，都是就是特别难伺候。我在拍那个现实的时候，大家会觉得说太苦了，不敢看。本来现实当中就有点苦，
结果我拍第二部的时候，太假了吧，还是喜欢真实一点。结果两部都没看，那你点评什么？第一部在哪看？第二部你在哪看的？第一部就在哪看，可以吗？想看看有没有第三部？第三部没有了。本来第二部就是虚构的，第三部又真实，怎么可能？好，去吧。难伺候的很。熊熊不用刷礼物啊，熊熊不用刷礼物。其实现实比拍的还残酷，那当然了。家在哪里？你问我哪个家？是老家还是深圳家？或者说那个什么家？最后结局很好，多假呀！前面是秃了一块，我也不知道是秃了还是这边白了，你不知道，就这样。压力大，我觉得这是压力大的问题。本土。那个李焕英里边那个王云，他是后边秃了，我是前面秃了。真的有在进行酒吧？是的。看剧的时候就嘎嘎喜欢我，啊，你看个直播，你再决定喜不喜欢我。因为剧啊，哎，剧里的我其实是一面的我，我其实是很多面的啊。还会拍其他剧？会，会的。我知道你的秘密，Love you。你知道我的秘密，你也是我们那个星球上的吗？这里地球人多，你先别张扬。这样，你把的那个密码给我，我来毁灭地球。快走，走啊！知道我秘密，知道我什么秘密？什么秘密呀？B 站找不到，那你就别看了。B 站你都找不到，那你就别看了。咱们就是说什么，咱们就放弃吧。咱们就是连这个剧都找不到的，咱们朋友，咱们就是别看了，别看了好吗？别看了。不是说别的，你这可能看不懂。皱眉干啥呢？因为这个字儿啊特别小，你们没有直播过，这个字儿特别小，而且还是白色的。你要是不皱着眉，根本就看不清。是彩虹吗？是，
肛门厂又在这刷肛门厂呢。刚才那个店长就是你刷的，然后现在又刷肛门厂。咱们就是能说一句就是什么长一点的话，咱们完整的一句话，别巴拉克鸡的崩。有点热，现在深圳真的是又开始热了。回不回哈尔滨跟你有什么关系？你赶紧去学习好吗？你再不去学习，我就把你拉黑掉。拉黑掉以后，你就完全看不到我的直播。你现在再不出去，我就手动把你踢出去，可以吗？我只要再看你说一句话，我就把你踢出去。30多度了，这边也30多度，嗯。那是谁？一个小孩儿，话痨。我觉得他直播应该比我能说，嗯。10月份就开空调睡了，10月份就开空调。这话什么意思？你10月份就开空调，你10月份不开空调吗？你是什么地方？有点热，是有点热。把我气毛了，不是气毛了，你们真没有这个本事，这是我直播的风格。砍油安德斯丹，你们真的就是直播的有很多种类型。你比如说那个就是张什么意呀、啊、就有一个美妆博主，她是一个女孩，然后她就是被称为大哥，她就是录视频直播都是非常急躁。我跟她都是一东北人，我们就不喜欢那种温柔的直播方式，所以就是你们总误解我们，就总觉得说你总怎么生气了。我们没有生气，我们就是这种风格，说话也是这种风格，现实也是这种风格，你不要揣测我。砍油 understand。 你们去搜那个张什么义，他叫张啥义，张凯义啊，张艺兴，张你妹，张惠妹，张什么艺，张凯丽，张凯艺啊，是不是？就美妆大哥，张什么凯艺啊？张是张凯艺。你们就是见识少，就觉得直播应该是 Hello 大家好，我是白秋风。你们就觉得这种才是直播，我就是换一种风格，你们就接受不了。那关我什么事呢？张你妹。不好，不是我直播啊！你们要不喜欢听口的，就赶紧滚出去。对，张凯义啊，你们去搜一下张凯义，你们搜一下张凯义，你们去搜一下，你们就知道为什么我直播风格是这样。他妈的，喷的是啥香水？啊？大金岭茶夜优版，我不懂，我买的这个是假的，因为我觉得真的有点贵，就我这，而且像网上买的都是假的吧，我觉得没有真的，就必须得去专柜买，专柜我不知道能不能买着，反正我就在网上买了，就是200多块钱，我就先喷一喷，人那个评论说了，说那个就算是假的，但是他也还原了比较真的。
渐渐的失去理智。你懂我吗？你看个两个月直播，你懂我呀？还叫什么雄心？你不知道我最讨厌熊吗？你还叫雄心？你懂我，你懂我，你应该改名字吧？换个地方炫富，200多块钱炫富。戴眼镜的小胖子长，他不胖吧？他不胖吧？我觉得他那个视频里挺好看的，但是他们给我艾特了，我觉得，我不知道那个是不是他，反正也是戴眼镜的一个，我不知道是不是他。你们找没找着？反正我就看到别人给我艾特的那个一个戴眼镜的一个小孩，有点像他，但是又不像他。我不知道是不是他，反正就觉得没有那个视频里好看，想找龙二，你去找啊，你去找就好了，不用在我直播间里，我俩没有捆绑，好吗？就是家人们，我俩没有捆绑，我俩就是现实当中就是朋友，然后就是演员一个搭档。我俩没在一起，他的情感生活我也不太清楚，也不干涉。没有那个经济合约，他谈不谈恋爱，跟谁谈恋爱，这个跟我无关，你们尽情的去追就好了。但是他具体有没有对象，我也不清楚，可以吗？我们没有，我反正我现实当中我是单身的一个状态，我跟他不是两口子，白袜体育生鲜。对，我单身，我单身不行啊，我啥时候分了跟你有什么关系？又单身了关你屁事？你怎么又挂科了？怎么又没有人喜欢你啊？你怎么又在刷直播呀？你这么晚你不应该陪老公在家看那个电视吗？没有人陪你吧？你生活过得很不愉快吧？你爸妈又催你结婚了是不是？你是不是现在找新婚对象都找不到？你家逼林要孩子了吧？孩子是不是要上大学了？哭悲恶心了，我还没看呢，我最近一直没时间，我特别喜欢看这种片子的，你对我这么大恶意真没必要，麻烦你那个百变小音，首先第一，我不熟悉你，第二，你的话语没有那么大的威力，第三，我直播风格就这样，第四，你现在退粉还来得及，我就真的就是我的直播风格就这样，你能接受你就看，你接受不了我也不勉强你，你不要给自己加那么多戏，可以吗？什么我对你那么大敌意，我没有，这是我直播风格 ，Can you understand？ 现实当中。很好的，而且很老实，很腼腆一个人。你不了解我，我不腼腆。你别以为你见过我，你就说我腼腆，我一点都不腼腆。我告诉你，我现实当中只不过就是，就因为我在开门做生意，对，我在开门做生意，所以我就是。会在一个状态里边，对，喝酒不腼腆，是的，熟悉我的人都知道我不腼腆，能跟他怼起来，谁敢？就是你们，
你们就是现实当中吧，没经历过像我这种人啊，你们不知道，就是现实当中有很多像我这种就是凶神恶煞的人，但是我们其实现实当中就是必须得有我们这号人，能明白吗？不是所有人都应该，哎，你好，啊，你是单身吧？哦，是吗？嗯，欢迎你来我这个酒吧，请坐，你看看，喝点什么？啊，本店有一些鸡尾酒啊，葡萄酒啊，还有一些洋酒，不知道你喜欢喝哪一种酒？没事没事，我这个不要钱的，你尝一尝就可以了。是的，是的，是的，你们就需要这种。现实当中哪有这么多温柔的人呢？我只不过是把我这个直播风格带到直播里，你们就接受不了，接受不了可以，咱们不被勉强，知道吗？哎，你千万不要给我就是来那套，说什么你这么凶，我不看你了，怎么样？你别给我来这套，想看就看，不想看就不看，啊。你们酒吧炒饭怪好吃的，我们酒吧没有炒饭，你是不是记错酒吧了？周三十的明天，我是百里屠夫 ，Can you understand？ 啊，专门炒了一份，不可能，我酒吧没有炒饭，啊，酒吧没有炒饭。你就是周三十周明磊，你和永姐来那次，那估计是我们伙食餐吧，那是我们的伙食饭，你们吃了啊，我们没有。东北人都是大大咧咧，一个地方一个风格，也不是所有东北人都像我这样啊。但是我就这个风格，你们爱看不看，就是就为什么一定要求我就是一定要是温柔的直播呢？他妈的，我现实当中已经够温柔了，我直播我不想再温柔啊，我东北黑龙江啊，这跟哪里的人不同啊。高志鹏，高你奶！他妈的，把你拉黑掉，在那块刷屏，他妈的！去了不想回来了，这不是暴躁。你们都怎么就觉得这是暴躁呢？这是直播的一种风格，啊！十斤的货到了吗？不要在我朋友圈里看到我一些消息，然后在这个直播间里又刷你的存在感漫画，行吗？我都用上了，你给我来一句十斤的货到了吗？你怎么那么能装啊？你不叫漫画我也知道你是谁，坎油，坎油安德斯丹。你知道经常会有一些人，哎，就是在那个生活当中知道那个我的真名字，知道我真名字，然后在朋友圈就说你是范勇吧？他其实想，他想搞一种气氛，就是你认识我？天哪，这个人居然认识我，他是谁？不行，有人认识我，一定不能直播了，不能直播了。亲爱的好朋友，我今天有点事，我先关了。就是你想搞这个心态，谁不知道我真名叫什么呀？你第一次知道，你装什么？刷什么存在感？想吓我没什么用，
对呀、啊，所有人都知道我叫什么，你才知道，然后你觉得我知道他叫什么了，哼，我知道他叫什么了，那我吓一吓他，搞搞他心态，他正好直播呢，你叫翻涌是吧？我看你怎么接，害怕吗？我是你现实中的朋友，哼，啊，是装什么？装什么？对呀、啊，你这。我现任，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你怎么还不去学习呀、啊？你，他妈的，我一定要拉黑你！我为了你妈，我都得把你拉黑掉！他妈的，我和你妈还有你爸就希望你成龙啊！他妈的，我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啊，我现实当中是出柜的状态，所以你不要在网上给我搞这种心态，你就是跟身边所有人说我都不怕，啊，就是我生活当中真的是完全出柜的状态，就是我那些亲戚不知道的，但是我觉得他们应该也刷到过我直播，他们也知道，能明白吗？不用给我搞心态，包括你们在我的直播间里听到一些我的八卦什么的，这很正常，我也不会就是在好奇，哎，你怎么知道？因为你看了我一天的直播，你知不知道那些八卦全是我自己散播出去的？我都循环的讲了我好多的八卦，因为我没得讲啊，我只能一个八卦，就是翻来覆去的说，而且是真实我自己的八卦。所以你不要觉得你知道一个惊天大秘密，你知道吗？百里屠夫他是一啊，他原来是一，其实所有人都知道，而且他们坚信不疑，你就是一，百里屠夫就是一，他自己讲的那故事就是非常真实，他是一，能明白吗？因为你们不经常看我直播，所以你们很错过了很多八卦，你们听到了以后，你们觉得他居然在讲自己八卦，我好幸运啊，我好幸运，他居然讲自己八卦了，我得到了一个独家消息，我要给新华网、百合网、土豆啊，我要给那些烂番茄、给豆瓣写评论，骂他、解析他，我要让他红，我要让他红的发黑，黑的发紫，是的，我要搞。你装什么？你装什么啊？我这些八卦，你就是随便来我直播间，你都能听到的。你装什么啊？格局是不是？太相信济南了。对呀、啊，因为我这个人也喜欢八卦。如果我不方便八卦别人的话，那我就八卦自己就好了啊。就是直播就是应该这个八卦嘛，我给大家讲个八卦。小朋友们，咱们就是说，咱们就是八卦哪说哪了，咱们就是说，哎，家人们，咱们就是八卦哪说哪了，好吗？好吗？咱们就是八卦哪说哪了，咱们就是千万别外传，也别问是谁，因为咱们就是隐晦去名字，这样咱们才不伤及到别人，好吗？啊，那你们能懂我说的话吗？能懂的话，咱们就扣个一，咱们就是纯粹的八卦而已，不说谁是谁，好吗？咱们就扣个一，咱们讲一个八卦啊。好了好了，扣个一啊，来给大家讲个八卦啊。坐标广州，
一个小可爱是个熊，他找我的多年的粉丝借了钱，我这个粉丝后期也是他的粉丝，他借完钱以后还不了，我的粉丝就找我问我该怎么办，然后已经报警了。我说你为什么借他钱？因为他长得很乖很可爱，所以他就借了。我说那你现在怎么办啊？他说已经报警了，看警察怎么处理。我讲完了，我讲完了。但是最近好像就是解决了，因为我看我那个粉丝又臭不要脸的给他点赞了，我就觉得有些粉丝你被骗钱该呀，你活该呀。这你知道就是这后续又给人点赞，我在朋友圈看到点赞了，你莫名其妙，你真莫名其妙。无聊的八卦，他妈什么叫有聊啊？你说一个，你说一个，你说一个你们家里的那个红杏出墙的事儿，来说一说。你觉得这无聊，你来说一说。你来说一说，来来来，你说一说。你说一个红杏出墙的故事，你家人的事儿，来说一个。来，我们掌声鼓励。来，来，来，我们来听一听。嗯。你和你初中班主任好过？好。我再给大家讲个八卦啊，我们的八卦其实都是那个都是隐去姓名的啊。算了，我这个八卦有点就是太乱了，我不想让你们知道就是这个娱乐圈的，不是生活圈的一些乱七八糟的事儿。嗯，还是讲吧，就是我不跟大家说过，我不是跟大家说过，就是啊，这个时间线我给大家捋一下，也不是八卦了，是真实的事情啊，真实的事情。咱们不讲八卦了，咱们就讲一个真实的事情。如果按照时间线来讲的话，我在拍芝麻的时候，然后有就是网上有一个人关注了我，然后他有小肌肉，然后长得也还行，后来就聊天啊，因为他当时在那个在部队。后来他就是放假的时候，然后他就来找我，然后我就正巧那个时候拍戏，然后见到以后呢觉得挺憨厚的，然后他说我是他接触的第一个人，然后个子小小的，小肌肉挺可爱的，然后我也是没接触过就是所谓的就是部队的一些人，然后就也是挺认真的，因为大家也知道我其实接触好多人，我没见过就是没接触过就是没接触圈子的人，我也特别就是珍惜嘛。后来第一晚我给他安排到酒店，然后我俩其实就发生关系了，发生关系，然后我因为他没有接触过这个圈，我就教他怎么去做这些事儿，但是就是他还就是当时我感觉就是他还无师自通，做的还很好。后来呢就是我拍戏，然后也会拍完戏了以后，然后就会见他，然后带他吃好吃的啊怎么样的，然后包括就喝多了也是他照顾我。然后后来那段时间就是中途突然是停了10天，我们拍戏
停了十天，停了十天之后呢，然后就是我就让他住在家里了，因为拍戏的时候是在家里拍的，中间停了十天以后，然后我就让他住在家里了，住在家里以后，然后他就在那刷手机，我就无意当中瞄了一下他手机，然后看到一个人的头像特别 gay， 我就很自然的把手机拿过来了，他也很自然的让我把手机拿走了，我说等一会儿我看到那个你手机里有一个人好像 gay， 然后我就拿过来，我一点那个头像绝对是个 gay， 然后紧接着我就点开那个聊天记录，大概的意思是说欠你的钱马上我会给你怎么怎么样的，然后我就问他，我说这个人谁呀？他说是网上接触的一个人。我说这个人是同性恋吗？他说是的。我说那你不是说你没接触过这个圈子里的人吗？他不说话了。然后我就问他，我说什么钱不钱的，你借他钱了还他借你钱了？他说这个网上的这个人他挺喜欢的，然后找他借了几万块钱一直都没还，然后他这次就想要回来。然后我继续往下看，他说就是他那个聊天记录里说我现在在北京，我过一段时间过两天就去你的城市去找你见最后一面，你还就还不还拉倒，这句话是他发给他的。也就是说他其实来北京不是为了我来的，他其实更想的是直接，他本来打算是直接飞那个城市去见那个欠他钱的人，结果来北京就是中转一下。然后我就不知道该说什么了，我真没想到，因为他之前他一直在部队里，然后我觉得也没必要撒谎吧，你说这种事儿撒谎干嘛呢？我没在意，我说是没在意，但是我觉得这种谎你撒的有意义吗？你们能懂吗？就是你不说，就是比如说我跟你接触，我不说我没接触过同性恋呢，我这次专程是为了你来，你不说作为咱们正常人接触也不会在意这些事儿，那你为什么要去说这个事儿？你特意强调说我没接触过同性恋怎么样，你知道吗？就是你撒这个谎没多大的实际的意义，你们能懂吗？就是没价值。后来我听到以后，然后我其实我没发火，但是我确实是有点介意，我就觉得这个人就是就是有点摆不清一个现实状况，就是没意义，这个谎没意义。后来呢他又在我家住两天，然后我说实在的我也就失去了一个信任，我就不太说话了。不太说话，他就觉得说我在冷暴力他，然后他就着急，他就收拾东西，他说那你要是这么介意这个事情我马上就走吧。然后我说你别走了，我说那个过两天你不就飞那边了吗，我说我自己的问题我自己调整一下，反正我就不说话了，不太说话了，正常的也是带他吃饭。结果他自己就绷不住了，他觉得就是一切都回不去了之类的啊，就觉得说，然后他就开始收拾东西，然后他就要走，然后我就说你别走，我说我没有求他别走，我说你走什么走，我说你明天就坐飞机就走了，我说你再坚持一晚上，要不你今天晚上还得开房，我说你就在房那个床上睡，我也不会咋地，对不对？你好歹来的，我也没这么说，我就说你别他妈嘚瑟了，叫你一晚上得了，我就大概是这个意思。结果他就走了。走了我也没拦他。咱们继续往下说。
咱们继续往下说，这个故事非常长啊，这个故事非常长啊，咱们继续往下说。后来今年的时候，就是大概一年过去了嘛，就是我芝麻是2021年还是20年拍的，结果去年21年我不就开了个酒吧嘛，我就来这边了。我来这边的时候，我就又接触了一个小孩嘛，就是戴眼镜的，然后挺不懂事的，然后住在我家里，然后那个就是那个，我跟你们讲过这个故事吧，啊，跟你们讲过这个故事，然后就是。后来这个戴眼镜的，然后就是我那个就也是不想在我家住了，然后他就住在宿舍里边了。不是，这个事儿还是继续往下讲啊，就是时间线又不对了。就是那个时候我就接触了一个戴眼镜的一个小孩儿啊，接触了一个戴眼镜的小孩儿。这个时候因为在七月份的时候，他九月份他退伍，今年九月份退伍，七月份的时候他说那个图图，我退了伍之后能在你那儿体验一下生活吗？我说你嘚瑟什么呀，我说你家里不会给你安排工作吗？他说我不想回家里，因为家里就是会就是比较受拘束啊之类的。我说那你行，那你来呗，我说那个你想体验一下生活你来呗。然后他说那我过两天就过去，因为还有年假没有休完之类的，因为他们当兵也是有年假的嘛。我说那行，那你来呗，我说也好久没见了。然后结果他就来了之后，其实当时我就接触了一个戴眼镜的一个小孩嘛，我跟你们说过，就是那个三叶草的那个小孩，就三叶草那个小孩，就是喝多了我照顾他那个。然后他就看到那个小孩了，然后他就，我觉得他就是挺伤感的。他当天晚上呢，其实他，有意向，就是想跟我叙叙旧，但是我们在酒吧也是比较尴尬嘛。后来他就走了，我就一直，因为我那个时候已经接触这个戴眼镜的小孩了嘛，我也没去再去跟他聊太多。其实那个时候我俩其实都想那个在，因为我跟他性比较和谐嘛，跟这个退伍的这个性比较和谐，当兵的这个退伍就是这个性比较和谐，所以当时其实我们都想再去进行一次的，因为这是男人就是生理上的一些东西嘛。但是谁也没说，结果临走的时候因为好像也不知道为什么他给我买了一件那个就是买了一件那个好像是巴黎世家的衣服，那件衣服得4-5千块钱，他知道我喜欢就是穿这些东西啊，他可能就买了一件，因为他临走之前他给我买了一件衣服，好像是什么礼物之类的我忘了，反正就是临走之前呢，然后我就请他吃了顿饭，然后我就跟他说了，我说哎呀，其实那天晚上就是前两天晚上其实挺想跟你回酒店的。他说我其实也感受到你想，我说那没办法，我说现在都有对象了，不能搞这些事情了。他说知道了，然后紧接着他走了。他说那我退伍了之后能来你这边体验吗？我说可以。结果他就是退伍了，他退伍来了，他就来我这儿了，然后就是这个当兵的就来之前，我恰好跟这个戴眼镜的小孩就分了，这个当兵的这个小孩来之前，我恰好跟这个小孩就分了，跟这个戴眼镜的小孩就分了，然后呢？戴眼镜这个小孩就不愿意住在家里，然后就说那个我要搬出去怎么样，然后就搬到宿舍里边。但是这个时候呢，就是退伍这个小孩其实对我一直都没死心，而且在店里呢就一直就是会跟我说我今天晚上还想跟你发生一次怎么样，然后说什么就大概的意思就是说我也不会跟别人说，咱俩就再一次之类的，反正就说这种话。然后因为就是戴眼镜那个小孩，我虽然说吧，
我虽然说对戴眼镜那个小孩我没有什么亏欠，也没有特别喜欢，但是我就觉得我刚跟他分手，我不可能跟你发生关系，就是咱们从人性道德这一块我都过不了自己心里这一关，而且就是分，就是无论说我喜不喜欢他，分手了我其实都没有心思去发生这种关系，所以我就一直在拒绝，我就让他别闹。但是呢他就总在那个，就是比如说我在厨房忙活的时候，他就到厨房就在那块给我腻歪，就说啊，就是今天晚上我去找你怎么样，我说不用了。结果有一天呢，那个时候小薇他们过来拍戏，恰好两次啊，就是这个人找我两次的时候我都在拍戏嘛，他退伍之后正好是第二部戏在，就是拍完了，然后小薇在我家那个那啥呢，在我家剪辑呢，然后我就一直拒绝他，然后他就自己，因为他来过我家，就是我让员工们，他跟其他员工来我家搬过东西，所以他就知道，所以他就自己，就是那天我在店里，他可能休息，他自己就在我家门口等着。然后我一回家的时候，他在楼道里坐着。然后他就要进房子里，然后因为小薇在，我就放心让他进来了。他看见小薇在，他就很尴尬，他就走了。然后后来呢，你知道戴眼镜这个小孩就以为就是很生气，就还把他骂了。戴眼镜这个小孩就觉得是我是因为退伍的这个小孩所以才跟他分的手，其实不是。我跟戴眼镜这个小孩分手是因为就是他可能也不太懂感情，就是所以就是分了，就跟这个退伍这个完全没有关系。然后他就把这个退伍的这个骂了。但是呢后期就是戴眼镜这个小孩不住我家里以后，他就住宿舍了。但是宿舍呢就是没有多少房间，他紧接着他就跟这个退伍的这个小孩住在一个房间。然后他俩住了两晚上，然后他突然又把这个退伍的小孩因为这个什么，因为这个事儿，然后他把退伍的小孩给骂了。然后退伍的这个小孩就特别委屈，就跟我说啊，那个他怎么能骂我呢，我就不是我做错事了。我说对，他骂的就是他喝多了，他可能就是有点那个怎么怎么样，我就劝嘛。然后这个小孩就很委屈，结果这个小孩因为他也是那个，就是他退伍之前然后就来这边体验生活，后来好像家里又给他安排工作了，所以他10月1号他就辞职了，因为他10月2号、10月3号可能要坐那个飞机要回自己的家里，然后要家里安排工作，所以他大概两三天的时候他就不工作。然后有一天晚上我也非常累，我就回家了，然后他也没上班。这个时候他就给我发微信，他说你在家吗？我说啊，我都快睡了。他说我就在门口呢，你开门。他说你开门。我说你这么晚有事儿吗？他说我想见你。我说你别闹了，我说我真没有心情，我说就他妈就是就怎么的，就是我跟前任刚，就也不是前任，就是我跟前面那任，也不是前面那任，我刚跟别人分了手。我说他妈的起码过个头七吧。我说你不要这么逼我了，我说真的是，我说我是个人，我说头七还没过呢，你非得就是想让我立马跟你发生关系。我说的不是前任的头七，我说是前任和前任爱情的头七，对不对？你刚分手才没几天，我就舔着脸跟别人发生关系，我就真的是说不过去，你知道吗？就是我自己，我心里我就受不了，我觉得这人文道德，就是你知道这些东西，我就没心情嘛。而且那个家是那个戴眼镜那个小孩一直在那个家里住。家里说是在7天，他的就是那个气息都没散去呢，我怎么可能在就是找别人然后在那个床上发生什么事儿？结果他说我就见你最后一面，你要不开门我就不走之类的，反正就一直在门口待着。后来我也是实在没办法，我就把他请到家里来了。
然后他就想发生关系，不发生关系就不走。我说你赶紧回去吧，我说那个你要是不回去住，然后你在店里还那么张扬的那个天天腻着我，而且店里的人都知道咱俩的关系，你今天要不回去的话，所有人都知道你在我这留宿了。我说作为老板，我怎么就是工作呀。他就不走，然后就说我只发生一次，我谁都不跟谁说，你也别有负担，就是很喜欢你，就是想跟你发生最后一次。后来我也是真的没有办法了，我真的没有办法了，我就真发生了，确实，哎，别说还挺爽，挺开心的。但是你知道结束的时候我就有深深的罪恶感了，很累，我就在床上就是呼吸的时候，他这个时候就靠过来，你知道男人啊，发生完之后，哎呀，别动，有点热，要不你先回去吧。就是你知道吗，他说我就在今天晚上在这待一晚上。我说那个你不答应我的吗，你说最后一次然后就赶紧回去嘛。他说我就想陪你睡一晚上。我说你别闹了。我说你赶紧回去吧。啊，后来我就不搭理他了，然后他自己走了。嗯，他就自己走了。结果走了之后啊，走了之后，他的朋友圈就发了一个朋友圈，大概的意思就是说，我以为我不在乎，但是没想到我真的做不到不在乎。原来我自己是小丑，原来一切都是我多想，我真的看明白了，原来这个世界真的对我很残忍，巴拉巴拉一大堆。然后我，你知道我就脑子嗡一下，我说不是你说不在乎的吗？不是你说就是咱们就是说就最后一次谁也不跟谁说吗？怎么又责怪我了？然后就叫我做错了，我就非常愧疚，我就非常非常愧疚，我就非常非常愧疚。后来他走了，然后又发了一个朋友圈，大概也是这个意思。然后我就真忍不住了，我就发，我说你能不能不要再发那些东西了？然后我就给他劈头盖脸骂一顿。然后他说我知道错了。后来我就觉得我自己说的太重了，我说没别的意思，怎么怎么样。后来你知道后来我发现一个惊天大秘密。我发现退伍的小孩跟戴眼镜的小孩他俩在一起了。别说是假的，我的直播间里只要讲自己的故事基本上都是真的。他俩在一起了，你们知道他俩为什么在一起吗？因为当时退伍的小孩不是在宿舍里住吗？他不是在体验生活吗？然后戴眼镜的小孩就是不在我家住吗？然后就非得要去宿舍住，然后他俩就在一张床上，当天晚上可能就是 sex and night 了，他俩就是 sex and night 了。然后呢，戴眼镜这个小孩可能就知道就是他跟我有关系，所以戴眼镜的小孩就骂了这个退伍的小孩。戴眼镜这个小孩骂退伍的小孩不是因为说他摧毁了我跟戴眼镜的小孩，他误以为就是我一误以为戴眼镜的小孩误以为他就是那个退伍的小孩来了才是我俩关系，其实是因为戴眼镜的小孩会说你怎么能够处理这么乱，你原来
跟百里屠夫有，但是我已经跟你有了，这都是我后来才知道的。后来你知道，就是后来后来就是我的员工都跟这个退伍的小孩都认识嘛，啊，我的员工都跟退伍的小孩认识，然后戴眼镜的小孩吧，咱也不说傻还是怎么回事啊，咱也不就 不知道，其实我对现在对那个戴眼镜的小孩也不是特别了解，但是我对退伍的一个小孩特别了解，因为他又撒谎，然后又爱玩暧昧，就是他后期跟好多人就是聊骚过，这是好，就是后来我的店里的员工跟我说的，就是店里的员工基本上都知道退伍这个小孩就是挺爱聊骚的。我说啊，你们不用跟我说，我也不在意这些事儿。我说我不在意这些事儿。我说人家退伍，可能人家也是就是刚来到这个大千世界呀，来到这个大千世界，他可能就是比较新鲜好奇呀，怎么样？我说这都正常，我说跟我也没什么关系啊。后来我们就知道他爱聊骚，然后我就跟这个戴眼镜这个小孩，因为当时我还觉得戴眼镜这个小孩挺单纯的，所以戴眼镜这个小孩没钱的时候我还会给他转钱，然后还会关心他。后来我听说了，就是退伍这个小孩就是在外边聊骚，然后最好笑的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退伍这个小孩没有成，就是跟我没有承认过他跟戴眼镜这个小孩在一起，但戴眼镜这个小孩对所有人都宣称他已经跟退伍这个小孩人在一起了，所以当我听说他俩在一起的时候我还不确定，所以我就直接问退伍的小孩，我说你俩在一起了吗？退伍的小孩说我俩没在一起。结果我又见到，我再见到戴眼镜这个小孩，因为戴眼镜的小孩一直在深圳，他来我酒吧喝酒的时候，我就问戴眼镜的小孩，我说你俩在一起了吗？他说对啊，在一起了。我说那为什么退伍的小孩说你俩没在一起呢？不可能，我俩就是都在一起了。我说那你俩谁一谁零啊？他说戴眼镜的小孩说这他一他零。结果我又问退伍的小孩，我说你俩是不是发生过关系啊？他说发生过。我说那你俩谁一谁零啊？退伍的小孩说他一，戴眼镜小孩零。我那个时候我就懵逼了，我不知道到底谁说的是对谁错，就反正就是两方面不承认，就是你知道，就是退伍的那个小孩不承认戴眼镜的小孩，戴眼镜的小孩又到处说他跟退伍的小孩在一起，所以那天我就跟戴眼镜的小孩我就说，我说你呀，我觉得你这个小孩挺好的，因为咱俩毕竟在一起生活两个月。我说你小心一点，我说你别那么傻，我说就是你哪怕就是跟他在一起的话，你也要就是再看一看，因为你俩在一起太仓促了。然后我就跟他说，就是他没有承认过怎么样，然后紧接着他就去问那个退伍的小孩了，退伍的小孩告诉戴眼镜的小孩说你以后不要再去那个酒吧了，结果戴眼镜那个小孩就直接就把我微信拉黑了。好心当成驴肝凤啊，好心当成驴肝凤啊，就是咱们就是说就是劝不住啊，拉不住啊，拉不住，他俩就幸福快乐的在一起了。还有后续啊，后来退伍这个小孩其实一直都有我微信，然后当时呢我有一个朋友啊，我这个又是讲了一个，就是我又有一个朋友，这个小孩呢我之前也跟他聊过天儿，然后我俩聊的时候呢我就觉得这个小孩挺好的，但是因为是在异地，所以就没有往下接触，结果这个小孩其实挺，就是那个小孩其实挺喜欢我的，咱们就是换一个那个叫就是杭州小孩，我们说这个杭州小孩，我跟一个杭州小孩在那聊天，结果这个杭州小孩跟我聊得挺好的，但这个杭州小孩就是因为是异地，所以我就没跟他继续往下聊，结果这个杭州小孩就挺生气的，然后那个时候正好有一个就是合肥的一个那个网红就喜欢他，
我也不知道是哪儿的，是合肥还是哪儿的，反正就是安徽那边的网红就喜欢他，结果他俩就搞在一起了。搞在一起我当时很惊讶，就跟我聊着，然后为什么跟他搞在一起，后来我一想可能真的是因为就是我后期就是没有太搭理这个杭州小孩。结果呢，那个时候我跟退伍小孩在聊天的时候，他就给我发了一个人的照片，我一看这个人就是杭州小孩现在接触的人，就是接触的对象。退伍小孩给我发了一张照片，那个人是杭州小孩现在在接触的现任对象。我说怎么了，你认识他？他说对呀，他前几天来我的城市了。我说他来你的城市干嘛？见面啊。我说然后呢？然后退伍小孩说他来我的城市，然后我做了一他做零。我说不可能吧，我说杭州小孩，因为我没跟他说我认识杭州小孩，我说不会吧，那个网红不是一吗？结果就是我心里就觉得说有点假。然后退伍的小孩说哪有啊，反正他跟我做的是零，而且他在 bad 上非常的无趣，像死鱼一样，就是原话，他说他在 bad 上是像死鱼一样非常无趣，没有声音的那种，所以他在做一的时候非常不爽啊，非常不爽。然后我就信了这个事儿，然后呢这个事儿也就放在我心里了，我也一直没跟杭州小孩说。结果又过了一段时间，又过了一段时间啊，杭州小孩又跟我聊天，他说你在干嘛呢？我说没干嘛。我说你跟你对象最近怎么样？他说不是特别好，最近想分手了。我说在一起四五个月了。他说对啊，就是发现不太合适。我说哪儿不合适啊？他说性格不合适，然后也没那么喜欢。然后他就那个杭州小孩，就是后来我俩就聊起来，就是说曾经聊得非常好，为什么我突然不搭理他了？我就跟他讲，结果那天晚上讲的就是挺就是好久没聊天了，然后就是把误会都解除了嘛。这个时候我就安慰他，我说哎呀，那个就是感情的事啊，就一笔糊涂账，你也别太在意了。他说我就是会觉得就是不合适怎么样，就是但是会觉得有一点惋惜，毕竟好几个月了，你知道我这人也欠。我听到他说这句话，我就真的是安慰他，我说哎呀，其实你或许你是把他想得太好了。他说怎么说？我说你其实或许你俩不合适是因为他是个零呢。杭州小孩说你什么意思？就我听一个朋友说呀，他去了别人的城市，然后他做零。杭州小孩懵逼了，说真的假的？我说应该是真的。你知道吗？就然后我就说了，咱们继续往听啊，咱们别着急啊，咱们继续往听，还有反转，咱们这个故事还有反转，咱们八卦就是怎么八卦就是非常非常的有趣啊，八卦非常非常有趣，咱们继续往讲啊，咱们广告时间马上很短，马上不要走开，对。然后我就跟这个我们前提回应一下，你也别太难过，或许你跟他不合适是因为他不是纯一，又或许他就是个零。你什么意思啊？反正你俩也快分了，我就跟你说吧，之前我有一个朋友跟他约过，他说他俩
对，他做的，他居然骗我，他居然骗我，那你打算怎么办？我现在去问他，结果他就发微信就问那个名那个就是那个网红，那个网红就一脸懵逼，然后。这个杭州小孩就说谁这个百里屠夫说怎么怎么样，然后紧接着这个杭州小孩就问说，跟他发生关系的那个人是谁？因为那个退伍的那个小孩，他也有抖音，我就把这个人截图发给杭州的小孩，杭州的小孩就发给那个网红，然后他们仨一对照，结果杭州的这个是那个网红。那个网红就直接跟退伍的小孩，因为他要留微信，然后退伍的小孩就直接问，就是杭州的小孩，就好，就是那个网红就问退伍的小孩说，哎，我问你个事儿，你说，我听别人说你对外说咱俩见过面，然后退伍的小孩直接说，哦，我知道了。你知道什么？你为什么？是不是你说的？你为什么要跟别人说这种话？是百里说的吧？什么百里说的？百里说什么？哎，这个事情搞得有点麻烦。什么麻烦？当时我就是想搞一下百里的心态。我故意跟他说我跟你见过面，然后想看一下他的一个反应，结果没想到事儿搞大了。网红直接就说，那你为什么搞他心态要泼我身上脏水？对不起，我没想到这个事情闹得这么大。所有的截图都发给我了，会让我很无语，你们知道吗？会让我很无语。你们知道为什么无语吗？你们知道为什么无语吗？因为他完完全全没有必要撒这个谎。他说我跟他发生关系，然后他做零，然后他在床上像死鱼一样不动态无趣。撒这个谎的意义在哪里？他不用撒这个谎的，他撒这个谎，而且声情并茂，然后还有细节，像死鱼一样的形容词，特别无趣，这几个字加的，就是你让我会觉得说你为什么要说这样的谎，而且要加这么多复杂的一些形容词。就你不说这个谎言，其实对整个的一个发展没有什么任何的影响，他为什么要加这些东西？后来我就在想，就相当于就是他说他为了我来北京一样，他完完全全可以不说只是为了我来的北京，他为什么要加这么一句呢？他每次撒谎，恰好我都能碰到，我都能知道他在撒谎，这个是我觉得非常无语的。你们知道吗？就是我会觉得，就是撒谎的人，他的撒谎的点很无聊，很没有逻辑性，就是你都不知道他为什么撒这个谎，但是他就在撒谎。这是真实的故事，为什么还会相信他说的？因为他说他像死鱼一样很无趣。就咱们就是咱们要是撒谎啊，咱们就正常心理人撒谎啊，就是咱们正常的心理的，就是一个人在撒谎一般都是
啊，我没去吃饭啊，我跟朋友在家里玩了。对，我确实没去吃饭。这是叫撒谎，他不会像不像别人撒谎啊，我没去吃饭，我跟朋友在家里玩了，我们好几个人玩的斗地主，我赢了3把，输了2把，然后最后赢了15块钱，然后我们就是非常不开心，然后他们两边还打起来了，我真的就是很头疼，到6点钟我才睡，然后7点钟我做了一个噩梦。你们能懂吗？就是撒个谎，你没必要，就是你加这些东西干嘛呢？很具有真实性。那你不觉得你撒这个谎，它就是个谎言？你为什么要加一些真实性呢？你不知道谎言都会被拆穿吗？家人们，老铁们，各位孩儿们，你们要知道一个道理，所有你撒过的谎有一天都会真相大白。为什么有的人就是人设绷不住？因为他自己不争气，他撒谎意味着他做不到的事儿，他做不到的事儿他一定会就是露馅儿。大家好，我是个有钱人。如果你没钱的话，你撒这个谎你会支撑不住的。你一直在表达自己有钱，然后你就透支自己的银行卡，最后你会没钱的，而且你会这个人设立不住的。比如说大家好，我是一个专情的一个人，但是他能忍得住不出去小软件约一约吗？是不是今天跟别人看个电影，明天跟别人钻小树林，后天咱们就去 hotel 了，你说你这样能立得住吗？所以就是没必要撒谎，你就不说你是个深情的人，我也不在意，就你是个什么人我得慢慢去接触，能懂吗？孩子们，现在还有撒谎习惯的小孩们，我再严重的去跟你们说一下，不要撒谎，因为你们的能力是圆不了这个谎言的。而且很多人其实没必要让你撒谎，你们能懂吗？就是没必要啊，你没有那么多观众，没有人那么在意你。大家好，我是个深情的人，谁在意你是不是深情的人啊？你就比如说大家好，我是个单身的，你单身有对象跟我有关系吗？你说这个干嘛呀？喜欢你的人才会上当受骗，不喜欢你的人他干嘛说自己单身啊？能懂吗？八卦讲完，这个八卦太长了啊，但这个八卦100%是真实的，你们别觉得是剧本。这很多人撒谎的点我都不懂。我现在我都不敢相信别人了。你们知道为什么我喜欢那种刁蛮任性然后作的人吗？你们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刁蛮任性作的人吗？你们现在知道了吗？因为我喜欢那些真实的人，我喜欢那种就是起码就是不要在那块给我装的人。我就不喜欢那些所谓的暖男，不喜欢那种就是所谓的就是啊那个就是文质彬彬的人，因为都在装。我就告诉你们，所谓的文质彬彬暖男都是在装的，就相当于就是哎呀你好啊，我喜欢你，我想跟你走下去，
我不想和你分开，全是假的。他只能代表他一时。我看你真正那种作的呀，那才叫真实。因为感情到最后你都装不了了，所有人在初期的时候都是自己的形象大使，到后面都是特别真实。之前可能哎，肠胃有点不舒服，哎，想放个屁，不好意思啊，我去打个电话。不，他其实就是为了个放屁。但是好了以后呢，在一起长久了以后呢，就是会当着面儿。所以你没必要装。所以我特别讨厌装的人，我特别讨厌那种就是把自己包装成就是怎么怎么样的人，假死了。有的人说啊，那个肯定有那种就是表里如一的那种高素质什么，就是有内涵的人怎么样，你为什么就觉得因为你是一个比较低素质的人，你就把别人想成那样。我跟你们说句实在话，因为你们也没接触过所谓的什么高素质啊，有能力有钱的人，你们没有接触过，所以你们会觉得哎呀，那些人就是比较品德高尚，然后比较完美，他就是放屁都是那个草莓味的，他那个内裤都不用洗的啊，牙不会那个沾上菜叶子。你们就觉得说他们就是美好的。真实的人就是会牙吃饭的时候说话就会喷出来。牙你不刷它就会有牙结石，然后它吃青菜就会沾到牙叶上，只是你没看到而已。他就是个人，他再有钱或者说他再有素质，他其实都会把自己的不好的一面就是给一些就是人去看，他只是不给你看而已。能明白吗，孩子们？有人说我接触过吗？我接触过，我比你们接触的多得多。你们别觉得就是说得不到的是美好的怎么样的，就是你们会觉得说他们就是很优秀啊怎么样，很现实的话，你们爱听不听，你们可以选择不屑，但其实就是真实的。找对象真的不应该找那种就是装模作样的那种。来了，你看你想吃什么，我都可以。今天非常开心能见到你，请动筷，我帮你夹吧。你爱吃虾是不是？以后只要你想吃虾，我都剥给你吃好不好？这他妈的只有电视剧里才会有这样。只有电视剧里才会有这样。现实的生活当中是说，我出去吃饭了，不给你钱了吗？等会我们要参加一个节目，幸福三重奏，在节目上你要对我好一点哦。好，咱俩说好，在节目上我们说什么？剥虾是不是？好，我知道该怎么说了。西元啊，录完这个节目我们离婚吧。给你开的那个酒店我不会改名字，我也会给你一些股份。再见。就是这样啊，就是这样啊。
这才是真实的生活，不要被那些电视剧啊、人设呀迷惑了。就你们就现实当中还在那块找暖男的，他妈也就是，哎呀，也就是你们傻，现在还在相信暖男。我问天底下没有暖男这么一说，能明白吗？天底下没有暖男这么一说，他对你暖是因为喜欢你，所以没有暖男这么一说，能明白吗？我为什么对你不暖？因为我不喜欢你。我为什么对你暖？因为我喜欢你。对你好那不叫暖男，暖男是个假的一个人设，是假的一个命题。什么叫暖男？助人为乐。你单身很久了吧？是这样，我单身也久了，不如今天我们互相帮助一下吧。房卡我给你放在你家楼道里了，你去拿一下好吗？这叫暖男吗？这叫暖男吗？后来他发现满楼道全是他家的房卡。你也单身，互相帮助一下好吗？你单身很久了吧？或许我可以帮助你哦。什么？你也需要帮助？好，我抽空就过去。不，我推掉前面那个，马上过去，好吗？还在相信暖男？我还是那句话，有的人凶神恶煞，包括他说话特别损，阴损阴损的，这个人缘不好，但他只要对你好，就不要在乎这些东西，能明白吗？因为就是我觉得谈恋爱就是找一个对自己好，然后你又喜欢的人，不要因为大家都喜欢他，然后你就喜欢他。那大家都喜欢王一博，你能跟王一博在一起吗？你也不想想，就你们自己去分析，现实当中大家都喜欢的人轮得到你吗？如果说轮得到你的话，是不是他直播上又在说，大家刷一下粉丝牌好吗？哎，如果粉丝升到六级之后能加我的个人微信呢，然后加了微信以后，你或许你就觉得得到他了，这个时候他再发一个晚安问候，要睡了吧，今天谢谢你来看我直播，明天再见呢，晚安。你要小心他是不是群发的，他是不是给你们拉到一个群里，然后进行一个群发的一个设置，结果第二天你一来你觉得说他都约我了，我明天一定要出现他的直播间。这个时候你打开直播以后，家人们，咱们今天一定要超过他好吗？家人们，咱们今天就让他做俯卧撑好吗？家人们，咱们再努努力，咱们一起拧成一股绳，咱们一道打败对方好吗？我今天我真的不能输，家人们，哎，你也来了，一起出把力吧，是不是这么个事儿？你们有没有上当受骗的？是不是一样的套路？你会不会觉得我偷看了你的消息，是不是这样？给我来这一套！你以为晚上收到了他的？我给大家那个就是说一个我的真实案例。我有一年我特别喜欢曾一鸣。就是曾一鸣你们知道吧，曾一鸣就是中国最强音的那个冠军曾一鸣，我当时特别喜欢他，我特别特别喜欢他，我觉得他声音也好，然后当年他还留个小胡子，然后就是说实话他长得也挺招 gay 喜欢的，然后我就加了他的粉丝团呢，
因为那个时候我也忘了是加的什么粉丝，好像是加的微信粉丝团吧，然后好像是加了一个公众账号，我具体我忘了，因为那个时候就是现在都很少有人用那个就是公众号了之类的啊，那个年代就是流行公众号，我加了以后，然后他就发了一个消息，因为那个时候我对微信不了解，嗨，今天给你们讲一下我的这个，不给你们这个，今天给你讲一下我的一些故事吧，可能你还不了解我。我听到前面我就真的就觉得他给我发脾气了，他在给我讲他的故事，然后就往下听。其实我能参加歌唱比赛就是因为我一个大哥，然后对，当时其实我是一个警察，然后我没想走过这条路，直到有一天这个大哥跟我说了一些话，然后我就试着报名了一下，结果真的成功了。我到现在我都非常感谢这个大哥。我当时就会觉得说，首先他给我单独发消息了，第二点，他可能是个 gay 哦，原来他也是 gay。那个哥哥应该跟他有过事儿吧？天哪，他只要是 gay， 我就有机会了。真的，当年的我，当年的我就是这样。现在我再看到曾一鸣，我依然觉得他是个 gay。没想到你也有。你也关注了是不是？那个时候你多大？跟多大没关系，就是不了解嘛。公众号给我发了一个那个什么什么怎么怎么样，对吧？我就以为那是真的，只给我发的。他妈的，就是你知道，当一个人迷恋另外一个人的时候，你的智商是个傻，就是智商为零，你就是个傻子，啊。你就是个傻子。所以你们还相信暖男吗？你们还相信暖男吗？谁在相信暖男，自己找死。暖男都是做给别人看的，你不要觉得跟暖男在一起了就是哎就怎么样。我再给你们说个八卦，我有一个演员，算了不说了。我不能说这个八卦，有点太明显了，不能说就不能说不能说了，这是我的演员啊，不要伤及到别人，对。不能说了，因为是我的演员，你们一猜就知道是谁。不说了，不爆料了，不说了，毕竟就是说别人的八卦不行，你要说自己的还行，好吗？不说特征就行，不说特征就行，我一开头你们就知道了，就是不说了，咱们不说了，咱们不提别人八卦好吗？咱们就是因为那是人家个人的隐私。我跟别人没那么熟，我跟那个人就是关系没那么好，也没那么熟。如果说要是熟的话也就算了，不熟的话我不能说。那为什么说我跟他不熟呢？因为我跟我不认可的人不可能熟。为什么我不讲小薇的八卦？因为我觉得小薇没有什么八卦，因为小薇很正常，所以我能跟他成为朋友。有的人就是两面三
也不是两面三方，他就是有人设，但是他私底下，对，私底下真的不行。所以就是我跟小薇能做朋友，所以这些东西我没办法讲，只是讲八卦，但我没往下说啊。我都说我不能讲，就是这样。你要相信人设呀，真的会失望。嗯，有路途的有吗？没有，我有蟒蛇。嗯，我没有路，我有蟒蛇。我腰间盘个巨蟒。嗯，所以就真的不要相信人设，好吗？家人们，我劝你们，不要相信人设。去找一个脾气不好的人吗？我其实我现实当中啊，我给大家讲一个非常简单的例子。一般现实的生活当中，就是所谓的暖男翻车很严重。那有的人说，是不是越有钱的人素质越高呢？越有钱的人包容度越强呢？有的人说肯定是这样，因为他能包容很多东西，所以他有钱。其实是假的，其实是假的。我现实当中接触的所有有能力、有钱、有地位的人，脾气都很古怪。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就是所有的有钱人、有能力的人、有社会地位的人，脾气都很古怪。这就是跟你们就是接触的现实社会完全不一样。你们会觉得说越有钱的人素质越高，然后就是各方面都非常美好，那是你想的，因为你就是这个思想。所以你劝自己，我一定要包容对方，实际上真不是这样。我接触好多大佬，他的思想啊，他的行为啊，我的妈呀，我跟没跟你们说过那个十亿的那个老总，他就是一个狮子座，说话嗷嗷喊呢，跟他员工就一直在那，就是嗷嗷喊。我说你不能好好跟你员工说。后来你知道我就征服了他，就是我一直在跟他对着干，征服了他。你知道那种快感吗？你们知道那种快感吗？就是你们要去找一个暖男的话，你们要去找一个暖男的话，你可能跟他接触到最后，你觉得跟自己想象的不一样。原来他这么差，他不是暖男，他都是人设，都是假的。但是你们要跟一个脾气不好的人，你一开始怎么都看不惯，后来你会发现，还不是败在我手下了。你可以跟别人大呼小叫，但是跟我绝对不能。这种感觉特别好，真的。你们说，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就现实生活当中跟你们想象的真不一样。越有钱的人越神经病。嗯。所以就是暖男呢，
都是没出息的，或者说都在那块就营造一种假象骗你。现实当中就是，我告诉你，现实中的生活，我觉得确实是有那种就是两个人相敬如宾的，或者说就是特别和谐的那种感情。但你知道，其实中国的老百姓也好，包括就同性恋，就是中国的同性恋的真实生活，其实都是在将就。真正的幸福的那一就是那一段时间，其实大家都知道它的时长，只要超过了一段时间，其实大家都在将就。你知道今天我跟一个小朋友在聊天，我说你跟你前任性和谐吗？他说我们在一起两年就发生了两个半月的关系。我说为什么？我说那你俩生活上和谐吗？他说也不和谐。我说那你为什么跟他在一起那两年呢？他说因为我其他的感情都非常短，所以这段感情不想就随便结束。我说那所以你就坚持了两年啊，将就了两年。他说是的。这才是真实的生活，所有人都是在无尽的折磨，然后现实的摧残，然后再坚持这段感情。还用我举简单的例子吗？你知道在网上有很多的网红，我再给大家说一个，也是八卦，我具体我不指谁啊，说多了可能我会招民愤。有的人说不合适就分，首先你得有这个资本，再一个你得谈过恋爱。我想和你说，我觉得你应该没有谈过恋爱，要么你说这句话，要不就是我在现实当中很优秀啊，我就像百里屠夫一样，没在一起两个月我就分了，因为我像百里屠夫一样优秀。嗯，我的腰间也盘着一个蟒蛇。嗯，我的时间非常的老。你可以说这种话，但是呢，如果说你没有他这么优秀的话，那你可能就是说你没有谈过恋爱，所以你会说口出狂言啊。其实现实的生活真的是好难的。我再给大家说一个，就是我近这段时间接触的一个人，也是，他俩在一起两年了，然后他俩没有性，然后我说那你俩为什么不分手啊？他说我觉得没有人比我更合，就是没有人比他更合适我了。我说那你俩怎么处理啊？他说可能，就是会陆续的。开放式关系吧。我听到以后我就觉得，哦。还有一个真实的案例，我跟某对情侣一起录过节目，那对情侣在节目里就讲述了他俩的情感，在一起很多年，然后情感的一些故事，然后这个节目播出之后想传达的就是他俩多恩爱，然后在一起有多不容易，两个人未来还会要走很远，因为在节目的最后说要走很远。结果他俩录完节目以后，我们坐在一辆车去吃饭的时候，他俩全程无交流，甚至手都没牵到一起，他俩坐在后排，我坐在前排，中间隔着那么大一个缝，你们能懂吗？就他们在节目上各种秀恩爱，各种就是哎，在讲述自己感情多不容易，然后对未来的期许。你知道他俩到现在就是在现实里不牵手的，然后没有交流的，然后就是那种状态。现在他俩分了，这是可以说的吗？他俩现在分了。你们别把感情想得太美好，一切都是你们自己想的，一切都是你们自己想的。现实的生活中有多琐碎，多恶心，多累人，你们不知道，因为你们没经历过，所以你们就按照你们自己的理解，包括电视剧演的，电视剧里演的就是什么，
哎呀，就是那种，就是越有钱的人越有素质，然后他是个大老板，就觉得他，各种人设、各种光环，然后又对下面的员工特别的怎么样，然后电视剧里经常会有那种，就是经常会有那种鸡汤，就是能力越大的人越能包容一些事情，就是你能力越大越会包容，其实现实当中是这样吗？现实当中成功的企业家就是得像那个董明珠那样，什么事我都在管着，你想想一个企业，就是我这儿不管那不管，天天给你们营造一种欢快的那个上班氛围，可能吗？真正的企业就是老板就是点天天打电话看着你的这个效益才会上去，哪有像你们电视里那种啊，我这不管啊，那个随便上班，今天不用打卡的，咱们这个单位都是那种就是很自由的，大家只要把活干好了就可以，我对你们没有什么要求，不在乎那些东西，你们想穿什么就穿什么，你觉得那是一个企业吗？电视剧看多了吧你们。所有的高管，所有的企业管理，都是要特别细的去管理每一件事情，不是放羊。这跟你们的世界，跟你们的这个就是电视里传达的东西完全不一样。就这太单纯了，我就觉得，就是我有的时候看到这些电视剧，我都觉得太假了。不是谈恋爱的事儿，我就跟你们说一个现实的东西，你们想象的东西你们都要打破它，你们要去现实当中去经历它，能明白吗？就是你们现在看到的，因为你们没出过社会，或者说你们就是还在接触社会，所以你们不知道真实的一个东西。有的人说老板就是太严苛了，我想辞职，他妈的不严苛哄你啊。哎，小王过来，不要工作了，今天我陪你打一把王者荣耀吧。对，我带你，我帮你上分好不好？来，不用工作了，来来，你坐着我站着玩，你坐着我站着，今天我站着我陪你玩，来啊，我站着。你打什么位置啊？你没事，你坐着我陪你打游戏，来打什么位置？咱们就打到三点，然后你就可以下班了，来快点。这他妈的是工作吗？你做梦呢吧你？你觉得老板应该跟你做朋友？老板跟你个傻缺能做朋友？人家老板有自己的社会地位，倒不是说觉得说，哎呀，你是一个打工的，我臭打工的，我不愿意跟你玩。其实是我跟你交流不了。有的人，你知道我的员工经常会就是会跟外面说，我觉得百里屠夫对我们太严苛了。就是我的员工啊，我店里有一个员工，我店里有一个员工会跟其他店的员工说，我们老板要求太严苛了，就这个杯子呀，他要求就上面就是没有水渍。这只是一个 gay 吧，他为什么要求那么严格呀？我听到以后我也不生气，我觉得这很正常，因为其他的酒吧都很脏啊，就是你知道，就是其实 gay 吧的环境其实是跟那种就是正常的酒吧的一个卫生标准其实是不一样的。但你知道我这个人因为就是不怎么去 gay 吧，我一般都去那个就是高级的酒吧，所以我对杯子啊要求啊特别严苛，包括对那个就是整个的卫生状况是非常严苛。只要去过我酒吧的人都觉得我酒吧空气好，流通干净卫生，这是我在坚持做的事情。他作为一个员工，他当然想着说，哎呀差不多得了，但这是他，我作为老板，我是不是给你钱了？你的工作就是搞卫生，你这个时候告诉我不要搞那么干净行不行？你想个屁呢你。因为立场不同，他当然希望自己轻松一点了，但是你作为服务员，你是不是就应该把这是不是你分内的工作呀？你说一个酒吧连杯子都脏，
谁会到那儿喝酒去啊？你是顾客，你会愿意吗？你们自己想一想，你们去一个酒吧，发现那个杯子里边有水渍，或者说有一些那个就是洗洁精，你会去用吗？所以我的员工又跟别人说，我觉得我们老板跟我的关系特别疏远，他不像其他老板一样，就是对我就是就对对对员工特别亲近呐、怎么样的。对不起，我亲近不了。我一直都不是在嫌弃这个地位啊，就是什么职位地位，我不嫌弃这些东西，我嫌弃的是你的思维和我的思维不一样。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你会觉得客人喝多了到处吐啦，怎么样的，就是会很烦，但是他吐不应该吗？他吐了能怎样啊？他想吐吗？你觉得是不是？他会抱怨客人，然后跟我抱怨，我一个老板跟着员工一起骂这个客人吗？哎，对，哎呀妈，那个客人到处吐是不是？哎呀妈，你别说了，那客人那天我看一下鼻毛都没剪干净，哎呀，给我恶心的呀！哎呀妈呀，对，就是那个，就是你烦那个。哎呀妈，以后他下次来啊，咱们就往里吐唾面，啊，吐两口唾面。啊，去忙吧，就应该这样啊，这就是跟你关系好了，这老板才是好老板。你想什么呢？咱们今天就是打破常有的一些幻想，告诉你什么叫真实。真实就是你跟老板的思维不一样，你跟他说不上话，老板也跟你说不上话，不是嫌弃，就是因为交流不了。人家喝多了都在聊，说哎哥，以后酒吧还是多，希望你能多帮助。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可能平时也不在店里啊，现在疫情，然后又亏了很多钱，哥，我在深圳没什么朋友，以后希望你多照顾着我。来，我喝多了啊，但是我连干五杯，好不好？哥，哎来。这是老板，员工，你们知道就是我的店里的营销吗？我们店里的营销喝多了，哥，我喝多，哥，你知道我有多不容易吗？我还有10万块钱买基金套住了。我家里逼我结婚，我前任他在外面说我是个零。哥，哎哥，有事儿啊？没事，再喝一会儿。哥，你听我说，哥，我喝多了，但是我会觉得说什么，不要谈恋爱。啊，你跟你对象。你别看现在挺好的，早晚的都会这样。哎，你知不知道你对象曾经跟我说过什么？他说你时间短，我都没跟你说，哥。你这是在维系客户吗？这就是老板和员工维系客户的差别。就是这样，所以就是有些人他交流不了，招哥什么招，是个人可以去，直接去店里，可以的。那个 Mark。就是这样，所以你为什么跟员工做不了朋友？你现在不在深圳，那你就等来深圳再说，好吧？啊，你就直接去店里就好了，直接去店里，然后你就说音频歌手，因为我们最近在招歌手，就直接去。
不要磨叽，直接去就行，不要问我有任何的那个情况，直接去，去完试完音我就给你定，就现场就聊，好吗？啊，干脆一点，是男人你就干脆一点，是男人跟我清爽一点，啊，清扬。现在在直播间试个音，不用，啊，不用。你要是没钱买那个火车票的话，你就别来了，啊，可以吗？不用试个音，你就直接来现场，好吗？你正常面试，你就必须得那个，就是到现场来，不要跟我废话，不要给我上来这个那个那个那个这个的，你是死了吗？好了，不要唱了，滚吧，就这种，你不要给我来这套，啊，不要让我学柯以敏。音频歌手你就到现场你就来，我得看看你长多高，你知道歌手是一个光唱歌好听就行的吗？啊，这就是这样啊，现实生活当中跟你想的真不一样。需要多高？不需要多高，你得形象好啊，嗯，光唱的好没用啊。哎，今天讲了太多大实话，嗯，讲了大实话。如果说你现在还被 PUA 啊，还被一些人设所耽误，拜托你们跳出来吧，啊，你们就直接就跳出来就好了。见人才是重点，别把你那些龌龊的思想放在我身上，我生活当中不缺人，像你呢到处给别人那个主播留言说能加微信吗，嗨在吗，可以交朋友吗，我是你的粉丝，嗨，这不就是你的日常吗，我不需要啊。那个小宝 ES 你加油吧，你多留点言，人家可以加你微信的，嗯，看看有多少人能加你微信，有多少人能跟你交朋友。我特别讨厌一种人，就是到处给别人点赞，你知道，就是我经常在我的直播，就是在我的朋友圈里边看到我的粉丝，曾经特别贴我的粉丝啊，特别贴我的粉丝，你知道我其实在生活当中我是不太回复大家的，就是加了我微信也是因为买衣服什么的，加了我微信以后，然后他就在我微信里边，然后因为他不买衣服的话我基本上就不回的嘛，不回，然后他就去转着贴别人，比如说他贴着那个龙二，或者说贴着那个其他的那个主播，然后他就会给人留言，比如说那个，就是咱不说龙二啊，龙二跟我的那个粉丝重叠度太高了，咱们就说一个其他的一个人啊，其他的一个主播，人就说，哎，这个点饿了，烦死了。然后他肯定就是贱特特的就给人评论，男神那就吃啊。然后他的男神不回复他，然后紧接着其他的朋友回复，因为我们共同好友很多呀，他就回复别人，跳过了这个粉丝，结果他又给人回复，要不知道吃什么就先别吃了，大晚上吃东西对胃不好哦。发了两条，人都不搭理他，啊，人都不搭理他，就这种舔，舔来舔去，然后还在那块给人评论，人家说这个点饿了，烦死了，人家是在说，哎呀，看，我是一个身材自我管理的人，不是问你说，人家饿了不知道吃吗？你还在那块评论。男神饿了就去吃啊，我真的会谢，就是你都看不懂人家发这个评论是什么意思，你在那块评论饿了就去吃啊，真的会谢啊，谢，哎呀，你这是吧，哦，原来饿了要去吃哦，你要不说我都不知道呢，哇，哦，你真的好聪明，
我靠，真的是你在告诉我，你真的，我这么多人都回答不上来，就你能回答上来，你真的给你点个赞 ，very good， very good 哦，就是咱们这些粉丝啊，咱们就是说情商高一点点，情商高一点点。你跟男神，我告诉你，处理男神的方式，啊。处理男神的方式，我告诉你真实的处理男神的方式，就比如说男神发了一个朋友圈，今天心情不是特别好，外边又下起了小雨，我一个人靠在窗边看着被雨吹落的落叶，一个人陷入了无尽的沉思。这个时候你不要给人点赞去，首先这是一个悲伤的一个朋友圈，你给人点赞说呵呵，人怎会悲伤，你点个赞呵呵。正确的方式搞定男神的方式，正确的方式，你不要给人点赞，你也不要评论，你不要在那块傻不拉几的等点评说男神心疼你抱抱。哦，这是多傻的一句话呀，这多傻的一句话呀，男神抱抱，他缺你这么个抱吗？他会觉得死远点，他不会觉得你发这个评论他就觉得说好暖啊，原来是有人想抱我的，不会的不会的，家人们不会的，好吗？正确的方式应该怎么搞定男神？不要给他点赞，不要在他朋友圈出现，直接给他发私信。男神，你是不是还在带货呀？嗯，可能你现在心情不是特别好，但是呢，我想买点衣服，具体什么款式、什么风格无所谓。我先给你转1000块钱，你给我放一个大礼包就可以了，反正就是只要你给我选的衣服我都喜欢，不用着急发货，等你心情好的时候再发就可以了，不打扰男神了，再见。学到了吗？你们学到了吗？学到了吗？这才是正确打开男神的一个方法方式，不要在那块评论，果然还是转账，他妈的你不转账，你现在没钱，没钱那你搞什么男神呢？大哥们，没钱了你谈什么恋爱啊？没钱你还在那块舔什么呀？就用你那些冰冷的文字去舔呢？我告诉你为什么要给他转钱，首先一般真正的男神不会收你的钱，他肯定会像百里图一样说啊谢谢，最近发不了货，我先给你退了吧，如果有新款我会告诉你的，然后你这个时候说不用，你不用退给我，其实是想表示有人在意你，谢谢谢谢啊谢谢，那我先收下了，然后有货我会告诉你，这是不是你能聊几句啊？真正的男神他妈的会要你这点钱吗？他直接就给你转过去了，你起码你就是说你觉得1000块钱对于男神来讲的话算个屁呀、啊、除非你们喜欢的男神很低档，真正的男神啊，真正的男神谁需要1000块钱啊？男神会有很多舔狗的，人他妈转10000人都有的是，对吧？你转1000块钱花了你老血命了是不是？谁需要你这个钱呢？就是告诉你这个方法方式。Can you understand？有的人说啊，那个好不容易就是那个怎么怎么样的啊、嗯、要不咋说你们就是单身万年，哎呀一辈子都单身啥也不是，就总觉得人在给你挖坑在那块跳，
你吸的你那点钱，千万留好你那点钱，孤独终老嘛。谢谢你，你别说你们了，就是我们在谈恋爱的时候都是转钱送礼物啊，就是布置现场给他一个惊喜，这不是正常的吗？这不是谈恋爱吗？你们天天，我告诉你们，就是你们这些观众啊，天天都在想说，虽然说我没车没房没钱，我长相也一般，身材也一般，但是我真的好想有一个店长那样的暖男喜欢我哦。你听着说这话的人，你气不气人？你啥也不是，还要有店长那么个人物喜欢你，你难为谁啊？你想逼死谁啊？这么好的人喜欢你干什么啊？喜欢你干什么？你为什么有人要喜欢你啊？我这个人什么都不会，但是我好想有个人来照顾我。你可以再傻一点，咱们有护工照顾你，可以吗？你可以再傻一点啊，就是咱们家里人就会给你找一些护工啊，找一些就是医疗人员去治疗你啊。所以说就是那些就所谓的就是不上进的人，真的是从骨子里就不上进啊，这真的骨子里就不上进啊。孤独星哥，哎呀我都不知道谁，男神来了，你知道我为了男神，这个是我的男神，孤独星哥是我的男神，你们知道吗？孤独星哥是我的男神。你知道我在对我的，我给大家讲一个真实的案例。这个孤独星哥是我的男神啊，然后他是一个酒吧的一个股东之一。其实我俩在经济方面呢，应该算是旗鼓相当，我俩都不算是特别有钱人。但是呢，因为我觉得他是我的男神，所以呢，昨天我有应酬，我会第一时间去男神那消费。为什么？因为我觉得男神也很不容易，那我就尽量的去做这个事情。昨天我们喝酒花了5000多，对于一般的酒吧来讲的话，5000多可能就比较高档了。但是呢，昨天其实我们没喝什么酒，就5000多块钱。但我为什么要做这个事情？因为我得让他在意我，得让他就是觉得说我也在出现在他的生活当中。你想想，百里屠夫。在感情方面，在交朋友方面，都是要这样做的，就是这样的。这是不是真实的案例？男神是不是这么个事儿？所以就真的，哎呀我的天哪，你们就在那块想吃屁呢，就你们跟别人交朋友啊，就是什么接触啊，你们想吃屁啊。天天我给他点点赞。图图，你认识我吗？不认识我啊，我取关了。别的呀，你为什么取关？图图，我觉得我错付了。你是哪位啊？我给你点了10000多个赞，你居然不知道我是哪位？行，图图。路转黑了，你装什么啊？你点赞呢？点赞你都不出姓名的，你就在那块小指点在那块，就在那块就哒哒哒哒哒哒在那块点，你连个姓名都没有哎！你要取关我，我都一脸懵逼。大哥，咱们现实哪怕就是见一面，我都对你有印象。交朋友不是点赞，图图给你点这么多赞你都不认识我，这也值得生气吗？哎，太累了。
我今天讲的太血淋淋了啊，希望你们能感受到生活没那么简单，感情也没有，所有的感情我告诉你，就是现在你们看到的感情甜蜜甜美，它只是一个时间段的一个事情。再有呢，如果说它持续的甜美，真的它要付出太多太多了，它要付出太多太多东西了。因为感情分手的原因可能是一个非常细小的，比如说我们在一起有共同的事情有100件，但是呢有97件是我们比较匹配的，那3件怎么都不匹配，我们或许就因为那3件把这个97件全否定了，就直接就分手了，因为他会觉得说那3件很重要。所以感情真的不能用数据去考虑的，不能说我对你有多好就去考虑，其实是感情我觉得是一个持续，就是我持续的爱你，我持续的愿意付出，你付出之前你也得想清楚我愿不愿意为他做舔狗，舔狗的时候我应该给他付出多少，我是一次性给他还是持续的一点一点给，我今天给他刷1块，明天我给他2块，后天我再1块，2块一块一块两块，就是这样。真是这样，超累。为什么谈恋爱我一直都不擅长？因为我没有这个持久力。大家知道我可能做一的时候比较持久，但是在感情里我不会，因为我觉得好累好累哦。不开黄腔了好吗？男神在，男神你别害怕啊，男神我现实当中是不是也这么爱开玩笑，是不是？还是我现实当中就是有的人现实当中看到我是一个特别害羞的人，你觉得我是吗？我是一个害羞的人吗？我是一个特别害羞的人，我好无辜，就神经病，就好了，今天直播就到这吧，1点了。好多人看我直播睡着了吧？大家没有睡着的扣一，没有睡着的给我扣个一。来，现在打卡了，马上上课了，马上下课了。他妈的，都是不是太累了？都在那块给我装睡是不是？课都听下去了吗？扣你微信号？什么扣我微信号？眼睛睁不开了。老师讲这些东西都要往心里记，好吗？这在现实生活当中实践上都会有帮助，可以吗？不要觉得残酷。不要觉得毁自己的三观，不要觉得说自己的认知全被打碎了重组。这真的是你们看不到的东西。我给大家总结一下今天的知识点。给大家总结一下今天的知识点。首先在感情里不要追求什么，咱们不要追求什么，来，知道的朋友，来，知道的同学，来告诉老师什么。咱们在感情里不要追求什么人设，对，人设暖男，对的，是的啊，有些同学真的是在认真听讲了啊，不要追求人设和暖男，因为现实当中，我老实再讲一下啊，现实当中人设是立不住的，暖男是装出来的，我们不要追求暖男，我们要找一个只对你好的人。因为现实当中的暖男其实就是个人设，能对所有好的人那他得多烂呢，对不对？来，第一点，不要追求人设和暖男啊，不要追求人设和暖男。来，咱们下一个知识点是什么？来，下一个知识点什么？越有钱的人咱们越怎么样啊？来，老师说越有钱的人越怎么样，越有钱的人越怎么样？来，
谁能告诉老师？来举起小手，来告诉老师，来，来，谁看？互看，互看。越有钱的人性格越比较古怪，哎，这个点啊，其实跟你们日常生活当中见到的也不一样啊。有的人说，那我老师，我为什么见到的有钱人都非常的和善呢？装的，哎，装的。来，越有钱的人越古怪啊，越有成就的人越孤僻啊，越怎么样的，越就是咱们就是说那些喜剧演员是孤独的啊，喜剧演员其实是孤独的，他是不快乐的。所以为什么呀？因为他透支了自己的快乐，他把快乐给别人了。就像我老师，老师在家一句话都不会说的，为什么呀？因为我把热情给了谁呀？给了我的同学们。哎，来记住两个点啊，一是不要追求暖男和人设，第二点呢，越有钱的人越古怪，恰恰跟你的想法相反，好吧？来来来，记住这两个考点。好，明天啊，明天我依然会上课，然后咱们课代表，课代表是谁呀？课代表，我选一个课代表，课代表是谁？我看一下啊，明天老师要看到那个黄油太保啊，黄油太保，黄油太保，你经常来，经常来，我记得你，黄油太保，黄油太保，明天你是课代表啊，因为你经常来，这个在弹幕上你是最让我最熟悉的一个人啊，黄油太保，咱们明天就是我要上课要提问的啊，上课要提问的。首先你作为课代表，你回答一个问题啊，老师会抽查啊，会抽查，然后呢再找两个同学来回答，好吧？来，好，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了啊，咱们这个同学回家不要光玩啊，睡觉之前咱们把今天的事儿在脑子过一遍，然后明天老师会提问。好了，下课。